火箭弹在空中画出一条闪耀的轨迹，伴随着尖锐的呼啸声，快速穿越天际。以色列持续对真主党展开军事行动，瞄准黎巴嫩南部发动新攻势，并且拦截数枚从黎巴嫩发射的火箭。过去五周以黎冲突急剧升级，造成大量平民伤亡，幸运幸存下来的民众时刻都活在恐惧当中。如今真主党新领袖卡西姆上任，终于首度松口，暗示条件合适的话可接受停火。على كل حال نحن اعتبرنا أنفسنا في إطار الدفاع الاستباقي والجهوزية وهذا هو مسار الحماية。事实上，以色列与真主党目前还未达成令双方满意的具体条款。此外，卡西姆还在演说中提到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的住宅先前遭到无人机攻击的事件，并且预言纳坦雅胡未来可能会被以色列人暗杀。这番言论耐人寻味。On Lebanon, let me just say that we are working very hard and making progress on reaching understandings of what would be required for the effective implementation of UN Security Council Resolution 1701.与此同时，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为斡旋以黎冲突疲于奔命。不过，布林肯表示，目前美方在谈判方面已经取得了良好的进展，希望能够尽快看见和平曙光。三立新闻是非常报道。